2020年在人类历史上肯定是一个不平凡的一年，我和大家一样经历了各种各样的考验和磨难。令人高兴的是，2020年的严冬已经过去，2021年的春天即将到来。在牛年之际，我呢向全世界的华人拜年了，祝愿大家在牛年身体牛、健康牛、财富牛、运气牛，希望大家的日子一天比一天牛。祝愿大家身体健康，六十吉祥，福慧双至。祝愿大家阖家平安。